水烟妹妹，够不够？继续给我打。我都这么惨了，别再打了，不就是因为破镜子吗？镜子里面有个跟你长得一模一样的女人，有什么好打的？我买十个八个还你不行啊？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我说，镜子里面有个跟你长得一模一样的女人，我买十个八个还给你。我在玲珑镜里看到的是今生命定之人，难道火小邪就是之前算命说的那个大英雄？你居然能看见？我能看见啊，这很稀奇吗？我看得出来你喜欢他。我，你听好了，我在他的体内发现了一道异火，如果不是这道异火，他早就死了。不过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如果我没判断错，这道异火是邪火。自古以来，拥有邪火血脉的人命运都是一场坎坷，要么成就非凡，要么……总之，你这段姻缘不太妙啊。晚上我们只能睡一间房。你找死吧你！轻一点，轻一点！耍流氓是呗你？不是不是，两位客官挑一下。哇！大哥，你看戏啊？我这就去给二位客官打点热水吧。哎，不用不用不用，出去！这么不懂事儿。我师父，还有我兄弟们，都是因你而死的。杀了你！居然是巨坑沙像，很是壮观啊！这下麻烦就大了。巨坑沙像这么厉害？对，巨坑沙像是土家压箱底的东西。那有办法破解吗？这是土家的不传之秘，除了布阵者，无人能解。我这回就要瞅瞅啊，这群瞧不起我们的土家伪君子们，能抽啥时候去？小心！快闪开！我好像出不去了。别说丧气话，撑住了。胡小贤，有我在，你不用怕。我有办法。什么办法？办法很简单，只要我把我的脚砍断，胡小贤就能活着出去。是你和我们家小姐一起回来的，大叔，你是我家小姐，不是你能觊觎的。今后你要是再敢在我们家小姐面前出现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来人，出人命了！哎呀，快来！小二，掌柜的，怎么回事啊？他是张四爷的手下，只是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会来这儿。哎，对，而且我怀疑啊，昨天死的那哥们儿也是这个凶手杀的。我现在要忙火门三关的事儿，霍小邪，给你个露脸的机会，想加入五行世家吗？把这给我查清楚了。